不是卧雪人啊，太狂了吧！我被要烂了两秒啊！玩一下游戏小游戏。海滨烂两秒，蛮难做的。干！我没有考虑到这个东西，会有卡币啊！我错了，我不应该玩这个游戏的。我要垫底啊！我到第二圈还是第八哎！天哪！不行，我至少要走到前四名啊！哦，第三名了。好、哦，还行，还行，还行。哦，刚才想说让两本应该 OK 吧？就第一个弯都直接爆，一个弯都直接被爆炸。天哪！嗨嗨，雨晴，给你一个赞，然后还给他开心表情。哎、欸，身为优质玩家，不管你再怎么被奶，不管你再怎么被杀，我们都要以开心的赢对任何人，你才可以开开心心的爬分。这就是要上两千分的最重要的经典要素。我们看春春台可以教你们如何爬分。